月薪3K，挑战10元带饭上班第19天，鸡蛋3.6元，小米辣0.4元，大蒜0.2元，青椒0.3元，切点蒜末、小米辣、青椒丁备用。先调一个料汁，把准备好的配料倒入碗中，淋上1勺热油，加入2勺生抽、1勺蚝油、1勺陈醋、1勺白糖，搅拌均匀备用。在锅中打入3颗鸡蛋，煎至稍微有点焦焦的更好吃，放入饭盒中，最后淋上料汁，搅拌均匀就可以吃啦。这么香的老式拌饭5分钟就搞定，味道真的老闭了。